倒数天光。亲爱的妈妈，请你毋通烦恼我，原谅我行袂开骹，我要去对抗袂当原谅的人。歹势啦，爱人仔，袂当陪你去看电影。原谅我行袂开骹，我要去对抗欺负咱的人。天色渐渐光，才有一群人为着守护咱的梦，才做更加勇敢的人。天色渐渐光，已经不再惊吓，现在是迄一天，换阮做守护恁的人。已经袂记得是第几天，请毋通烦恼我，因为阮知影，无行过寒冬袂有花开的迄一天。天色渐渐光，天色渐渐光，已经是更加勇敢的人。天色渐渐光，咱着大声来唱着歌，一直到希望的光线，照着倒数每一个人。天色渐渐光，咱着大声来唱着歌，日头一爬上山，就会使转去啦。现在是迄一天，勇敢的台湾人